兄弟们，码解完了啊，给大家看一下啊，高科技的很啊，跟大家讲一下啊，你那个锁定目标，看见没有？锁定目标，它有人也会锁定目标，就是一框一框，晚上也会锁定目标，就比原厂要多一些功能。突然之间有人进来，或者晚上你没看清了，在盲区的时候，它就会显个框，告诉你有障碍物，好吧？包括那个流媒体，我们也可以选啊，但现在也是在那个适配我们这个车流媒体，就是把后视镜换成一个屏幕，因为我们后面有一个高盖嘛，或者是有一个防箱，你挡住了，这个后视镜看不见了的。但是我们流媒体一装，你直接不管是晚上还是白天，这里就是一个全景的画面，你就看得非常清楚啊。这些我们都可以进行选配。刚刚在电脑还在调试，这就是解码的那个机器啊。OK， 开始调试了啊。调那个摄像头的拼接画面，它4个摄像头嘛，前后左右摄像头，它拼接到一起来调，要拿这个布调一下。看一下打转向灯的画面啊，打了右转，好，右转，这个是前面，这个是全景，这个是右边轮子，对吧？好，打了左转。左转的话，你看这个是左边轮子，这个全景，这个前面画面，这是可以调。这个我显示的是 2.5D， 如果是3D 的话它就是显示你整台车那样。我喜欢看比较细节的画面，所以我就显示个 2.5D， 这是自己可以设置啊。好，下雨天就是，你看下雨天，你看前面那台5星车辆呢，你看。还有多远？看旁边那车几米，这类车它显示个叹号了，显示叹号就很近了，提醒你。好，基本上就是这些啊，基本上就是这些功能。倒车的话就倒车影像。我现在开车不好按倒档，我现在是低档模式啊，低档模式。好，给大家再看一下那个倒车影像啊。好，这个开机画面，那个图片呢是个皮卡，但不是大道的，是个福特的。为什么？他们现在还没有做这个。后面你看，后面有个房子，看见没有？10几米、17米、18米、20米。好，这个车过来了，6米、7米、8米啊。倒车它也会显示障碍物的距离啊。好，等会再给大家看一个其他的东西啊。哦，还搞了个什么新鲜玩意呢？一般的皮卡车啊，这个斗啊，它是锁不了的。你看啊，一下就打开了，对不对？但是我装了个中控锁，什么意思呢？就和4个车门联动的。好，你看啊，我用钥匙，钥匙壳也装了一个。好，我锁了以后，你看，好，锁了啊，这里也锁了，给大家看一下。打不开了啊，它等于里面一个插销给它插住了，锁了以后，那个你那个斗就打不开了啊。但是你不能硬拽啊，硬拽把这把锁拽坏了啊。好，你看，然后我开锁，就可以打开了。好，目前就是给大家这2个小玩意儿。好，又到了我们的广告时间了啊！什么是盲定的事情啊？好，一步一步的在完善。现在是完善我们车上面的一些配置，大家以后可以选什么360啊，然后流媒体啊，流媒体就是后视镜往后面看的那个，然后可以搞这些锁啊。还有后杠马上就开发完成了，后杠过几天去装吧，到时候装了跟大家看一下什么样的后杠，进气杠啊。然后轮圈的话，大家也可以选装那个内防脱的圈，那种上面带铆钉的啊，很有越野的风格的。好，1000块钱的权益金，没有任何风险啊，到时候你不要了，你就可以随时退款。但是你现在交这1000块钱，可以得到我们的盲定大礼包，然后可以更加快速的提车。
也支持我们这个和球友共创的一个项目我们这个是拿皮卡，现在是拿江林大道的皮卡，目前2个版本，把它改变它的属性。什么样的属性呢？就是皮卡不是15年报废1年1审吗？我们现在就是在争取这个手续的问题，把它变成像家用车一样，第6年和第10年审，把它变成不报废的车所以大家有兴趣的话就赶紧来盲定吧有什么不明白的可以在我们节目下方留言，或者是后台私信我，我看见一定会回复的。拜拜。